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九华山有一尊瑞兽，我们称之为叫华山镇山之宝谛听啊。我们在佛经当中也会有看到谛听，谛听啊，认真聆听的意思。咱们九华山镇山之宝谛听是有原型的，是从古新罗国跟随地藏菩萨到九华山，着习九华75载，朝闻佛法，地藏菩萨成道以后，这个小白狗也化身成了一尊瑞兽，所以它的前身是地藏菩萨的一个小宠物啊，小白狗。狗代表忠诚的意思啊，然后呢化身成了一尊瑞兽，它是怎样的呢？我们称之为叫六种瑞相。哪六种？第一种，独角、犬耳、虎头、龙的身体、狮子的尾巴、麒麟足，分别什么意思呢？独角代表接受信息，宇宙天线的作用；犬耳，坐听800，卧听3000的功能，能够分别一切声响，凡小人之意。龙的身体代表吉祥如意、长寿安康啊。狮子的尾巴分5股啊，分5股，什么意思呢？少五路财，福禄寿喜财啊，少五路财之意。麒麟足，四平八稳，镇宅辟邪啊。所以呢，这是我们九华山镇山之宝。因此我们有一句俗语叫摸摸谛听头，万事不用愁；摸摸谛听尾，顺风又顺水；摸摸谛听背，荣华又富贵；摸摸谛听脚，财气少不了。这就是我们九华山镇山之宝瑞兽谛听啊。南无地藏王菩萨。